这是一条最牛的砍高犬，它单枪匹马追击群狼，竟然还咬死咬伤了好几条野狼，是主人最喜欢的牧羊犬。在这牧场附近是野狼喜欢活动的区域，它们经常偷偷摸摸地躲在远处偷窥着牧场，准备着伺机偷袭牧民的牛羊。为了防范它们，牧民喂养了很多的牧羊犬来守护牛羊和家园。而砍高犬是其中最勇猛的狗，它们一口轻轻松松就能咬断野狼的脖颈，而且它们从不会感到畏惧，遇到危险时更不会大喊大叫，直接冲上去就是干。而眼前这一条砍高犬就是他们当中的佼佼者。2天前，当他发觉有野狼在附近后，立即跑了出去，朝野狼的方向追了出去，追上了一头逃跑掉队的野狼。砍高犬立即扑上去，对着野狼拼命撕咬，野狼根本就不是对手，不久就饮恨西北了。而牧民有了这样的狗狗，羊群也安全了许多。